我想谢谢你，还要谢谢我们的宝宝。是你们让我知道我这回该硬气了，我该改变了，我该有担当了，因为我现在是个父亲了。元宝，我爸走的时候，也是你陪着我度过难关的。这么多年，我也欠你一句谢谢。谢谢二哥，谢谢。其实你已经很成功了，你无需再证明什么了。是啊，晚了。我已经见过凯文了。老二、老三啊，还有我这大哥，球是咱兄弟，他现在让人给欺负了，该怎么办？弄他！给我弄他！走，球在旁边看着，走。哎，你们看见同球的模样了吗？你好，哦，你好，你好，我提一下，真的。